看这张图上2艘船的航行轨迹，中国海警4303舰对越南的7011舰进行包抄，阻止其向南行驶。越南的这个7011舰虽然是个海警涂装，但其实是个运油船，是个5000吨级的大家伙，所以4303舰的这个动作相当的刺激。这是5月11号的情况，图上有坐标，在地图上看就是这个地方，在万安滩北面，甚至是广雅滩北面。这张图上显示，我们的向阳红10号科考船5月11号当天大概也就是在这个位置上，而且一直到14号为止，它还在这片海域执行任务。最近几天的轨迹看起来走出了一个8字，那么看越南的这艘7011，走位也差不多是个8字，我们的海警4303舰走位也差不多，说明这几天一直是贴身肉搏。这张图上显示，双方投入对峙的船只都不少，说刺刀见红都不夸张。我们再看这个图，越南对南海油气田进行了区域划分，对峙的位置就是在越方所谓的131、132、133区块，全都在9段线以内。上面的红圈表示这个区块是越南与俄罗斯的某石油公司合作开采的。本来在9段线外侧，越南的沿海就有很多油气田，它和俄罗斯合作开发是无可厚非的。这里的大熊油田和翠鸟油田都贴着9段线，也还属于是擦边操作。但是在2019年，越南仗着有俄企站台，试图在这些区域开采，把手伸到9段线以内，这就过分了。于是就爆发大规模对峙，最后越方被中国海警逼退。实际上，中国也有个和美国公司合作的万安北21项目，就在这个位置。1992年签的合同，但是被越南阻挠，一直未实施。大家看啊，在那个时代，不同国家的站位啊，看起来还挺有趣的。但是这2年国际形势变化很大，俄罗斯石油公司在上个月放弃了相关争议区域的合同，越南的靠山起了变化，俄国人换成了美国人，积极同伙。比如这个白龙5号钻井平台就是越南从日本公司租用的，比如这个 PVD6 自身是钻井平台，就是新加坡生产的，看编号就知道这样的设备越南有6台，其中这个 PVD6 2015年下水，由越南与英国的合资公司实际运营。西方石油巨头依靠技术优势掌控全世界能源，从来如此。但是现在啊，这样的大家伙中国也有，并且还创造了数个世界第一，就是这个981半潜式石油钻井平台，可以在更深的海域进行开采。更深的海域嘛，和越南的浅海油井相比，那个油会越稀越有。2014年部署的时候就遭到越南军舰骚扰，越南境内还发生了大规模的反华活动，造成了多人死伤，但是并没有什么卵用。981该干啥干啥。站在西方这些奸商的角度，和中国合作的前景它比较暗淡，和越南合作才更有油水。所以你看这张图就显示，美国海军的有效号海洋监测船10号从新加坡出来，4天时间直接开到了对峙区域，意图十分明显。看来啊，前段时间布林肯跑到越南去整活，虽然美国国旗确实是没有给他挂上，但是双方声明都希望将关系提升到一个新的高度，并且这次谈话还取得了巨大成功。但是越南人也就瞎折腾，他们忘了当年日本和中国争东海油气田的事情，这个是春晓和平湖油田。看这些年的卫星图，一年比一年亮。现在日本人已经不提这个事情了。美日是啥关系？日本是啥实力？那是你越南比得了的吗？